我们要讲一下，就是这个档案同步的这个部分哦。那你可能会讲说，奇怪，我有云端硬碟就好了，干嘛要做档案同步？因为有一个问题，云端硬碟第一个空间顶多30G，对不对？15G，你的资料只有这么少吗？好像不止，对不对？第二个，网络速度也是有快有慢嘛。而且，你通常为了以防万一，万一云端硬碟挂了怎么办？哎，有可能、啊、我有遇过几次，虽然 Google 的服务里面很少有遇到那个服务中断的，它有保证你99.99%的可达率啦，哈，就是可以用，但是总是难免会不小心就是连不上，那怎么办？那如果你全部都丢在上面，是不是就完了？哎，你就要等它啦。所以我们还是建议各位，你自己本身还是要做一个备份。那么我们自己备份有几种方法？第一个，你有用云端同步，我们刚刚不是有那个 Google 那云那个同步跟 PC 同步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电脑上是不是有一个基本的备份？那你那边如果做好了，我可以再把它同步到什么？我自己的备份的资料夹里面去。好，备份资料夹。那我们现在跟各位介绍这个小软体呢，也是不用安装的。那我觉得还不错，它除了可以比较一般比较常见的档案的日期以外，它也可以针对什么内容做比较。内容做比较，好，当然用内容做比较，速度就比较慢，比日期很快嘛，看日期时间是不是一致的就知道了。好，那这个小软体呢，在各位的这里面哈，您进到我们这边来的时候，有一个叫做，不是这里，在第四堂，档案管理篇免费软体下载，好，如果您刚刚有下载解压缩的，就会有，好，我找一下给您看。好，在这里档案管理篇，您会看到在这里面有一个 file free file synchronize 这个哦，档案同步的，您可以点两下打开，这里有一个绿色的，直接打开就可以用了，哎，直接打开就可以用了哈、哦。那我这边先执行我自己的，好，你执行之后呢，它会分成左右两边，左右两边哈。好，会像这样子分成左右两边，那你可以来这边选择，先选择你要同步的是哪两个资料夹。一般我的做法啦，我的做法像我有跟各位刚刚有提过，就是我在我的平常工作上我会像这样子去做，就是我有自己所谓的云端同步工作的同步资料夹，也就是我平常自己进行的工作一定不会那么多嘛，对不对？一定是有某一部分是在进行中而已，对不对？不会说全部的资料都需要。好，那所以我就会把主要会针对那一块去做，等于说我那边，比如说这个专案我已经 close 了，我就可以把那边的资料是同步到我原本的备份里面去，对不对？这样就好了。好、哦，所以呢，你可以像这样子哦，来，我这边打开，我先把我教学资料里面，比如说我先找看看我教学资料里面。哪一个地方我想要做同步了？比如说，这里我们学校的好，那跟我现在上课资料的，我要做同步的。假设我看一下，好，教学资料换到 Google 的，好，云端同步，我就换到我们这里面来。好，选择，那么。我上课已经上完了，我现在确认好，确认好两边之后，还有一个很重要，就是我要怎么比对。这个你按一下设定，比对的方法主要有两种，预设就是根据什么档案大小跟日期，然后如果比较慢的就是档案内容，我们先用档案日期就好了。好，先用档案日期哦，所以你到这边先请他帮我们比对一下，看看两边有哪里不一样。有没有发现都出来了？但是这里刚开始各位比较容易不了解，好，你先看一下，看那个图到底是什么意思。你看哦，我在这里，他会问你，跟你讲说，哦，这个的话呢是右边有没有？这个档案是右边有，左边没有，有没有？嘿，会像这样。
这里，而且左手边会告诉你哪些资料夹有多少空间，有没有？哎，那如果你确定没有问题的话呢，你按同步。那同步的方法也有两种哦，应该不止两种了哈，应该是好几种。这里我们先看一下，刚刚是比对资料的方法，这个是同步的方法。同步预设是什么？双向的，也就是左边跟右边要变得一模一样，没有的就是互补，没有就是互补。好，那如果你是镜像的，就看你是从哪边对到哪边，那我是从左边完成 middle 到右边去。那另外一种就是更新的，假设你懒得管那么多，管它的，就是双向，因为那边做好了，就是都应该大家都一样的，你就照预设值，好不好？好，如果说你比较搞不清楚到底该怎么做，就照预设值。好了之后，我就直接按开始比对，已经完了，就按同步，他就跟你讲，按下开始后会做双向的沟通，好，双向的，然后呢，总共会增加600多的档案。会有211，会抠到左手边来，因为我左手边资料比较少，会有这么多。那会抠到右手边的只有一个资料夹，这样清楚了吗？如果按下开始，他就开始做他该做的，这个就先不用了哈，这个忽略没关系。有没有？他就开始复制了。所以云端的你可以用，但是本地端的，这种就我们讲本地端的 local 端的也要做。为什么？因为通常你的备份会存在另外的硬碟里面，不会单纯就只有放在 PC， 因为这样你会觉得风险比较高。有没有？这样就备份完了。所以我备份完了之后，我可以再请他重新比对一次，完全都一模一样，没有资料需要重复。这样清楚了吗？好，这个是一个蛮重要的哦，所以你可以参考看看，好不好？好。所以这个，你如果这个设定你想要留下来，你可以来这边把它保存下来，这样下次的话就怎么样，就不用再设一次，而且那个资料夹它会帮你记住，就是这左右两边的资料夹它会帮你记住。好，那如果你今天有多个资料夹之间要同步的，你可以再增加，比如说我有三个资料夹，然后要比对的，你可以像这样一起进来。不过刚开始怕各位比较搞不清楚啦，所以建议各位一开始先一个一对一的比较容易，好，一对一的比较容易搞清楚，这样可以吗？这个免费的，好，你可以尝试看看，因为同步上我觉得这个还蛮好用的。平常如果各位你在同步的时候，大部分大家的做法都是什么 copy 贴上全部覆盖，大部分都这样对，但是事实上是不需要的，因为你有太多重复的。有些事实上只差一两个档案，你还全部覆盖，浪费硬碟。硬碟读写的话次数太多也会坏呢。现在是有些重复的档案，然后内容都一样，就像刚老师说的，拿起来就对啊，对啊，这样就保存起来。大部分我们都会按全部。重复的档案，有那种工具是可以去找出重复的，不过我没有放在里面。我没有放在里面。事实上，你要找重复的那个档案，同档名或者同样大小，那重复的内容有工具可以去找。其实有一个小工具哈，你可以稍微看一下。不过那个并不是老师讲的那一个哦，我那个是另外一个，就是在这边哦，给各位看一下。您在这个刚刚那个档案管理篇里面有一个叫做 Space Sniffer， 这个东西就是。给您去看一下到底您的硬碟空间都被什么档案占走了。那什么意思呢？比如说我找那个 F， 我看一下 F 没有，好，低潮好了，他会找。平常我们档案总管你都怎么看？都看那个档案大小多大，对不对？不过看数字有时候没有什么概念，但是我看区块就很有概念，因为这个方块有没有很大，我就可以知道哦，这个是什么东西占用了这么大的空间。你了解了吗？你的硬碟空间到底被什么东西吃掉了？看这个很清楚啦，好，看这个很清楚。那它本身就是一个档案总管，因为它现在在扫描中。哎，你看这里哦，我看到这个，哎，这里900多 MB 有没有？这样你清楚了吗？所以你如果要假设你要清理你的档案空间的话，
我先从大的档案下手会比较快。可以可以，我今天如果要看这里这个文件哦，5.2G， 这里有一个文件，这个有没有小朋友资料8.4G， 这是一个资料夹，咚咚，点进去又可以看里面的资料夹的内容。哎，我就可以很清楚用这样看，会不会比你看数字来的容易一点？比较视觉化嘛，对不对哈？这个也是不用安装的，直接打开就可以看了。哎，蛮特别的啦哈，这是蛮特别的一个小工具，蛮好玩的哈。那我想可能时间上已经差不多，我就不要再讲太多。好，那如果我们还有一个没讲到的那个档案救援啊，还有像这个部分，我们是就下次居民的时候有空闲的时间，我们再来跟各位分享。好，那下次的话呢，我们主要就会针对就是我们的这个 Gmail 的部分，因为 Gmail 部分它可以做很多，再搭配就是 Google 浏览器的话，你可以做更多。你可以参考看看，看看说 Gmail 怎么用，我的用法有没有跟各位有点不一样，但是让它可以做很多变化。好 ，OK， 那可能我们今天就只能先到这边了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